有。你要后退了，你航路都打好了。我才刚准备开始打哎、欸。然后没什么意思的感觉。也对，好，也对，这样也是可以。你只要跑到离场，哦，跟我一样。三六六，那几号跑到进场？三四，不是三三吗？哦，有三四，哦，三三又好了。我在我看到了，我三三又好了。为了飞行安全，全程禁止使用包包类电子用品，请先将手机及平板电脑等电子用品切换至飞行模式，并关闭 WiFi 及语音通话功能。谢谢您的合作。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cabin doors are closed for safety reasons. All transmitting devices are prohibited. In case you would like to use your cellular phone and tablet during flight.Please switch flight mode and switch Wi-Fi and several radios. 啊，等一下。现在有我们威虫家族的伙伴们为您示范紧急装备，请您务必仔细观看。好。
We are now introducing flight safety equipment. Please listen carefully. 我现在导航路有点困难，我的也可以做很多东西就按。首先，本班机在飞机后段、中段、前方共有八个紧急掌控。They are AXX in the cabin. 跟着地板上的反光条就能找到紧急出口。The escape path lighting on the floor will guide you to all exits in case of emergency. 现在为您示范安全带，您的座椅上有安全带，请随时扣上并拉紧，因为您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有乱流。如需解开，只要拨开扣把就能解开安全带。很多按键，你看得到的按键都按不下去。You are advised to fasten your seatbelt whenever seated to release. 好，没事，我知道了。八口。我觉得应该是我按太小力。如果突然施压，氧气面罩会自动掉下，不要怀疑，立刻拉下，戴上。而且先带自己的，再帮小朋友带。If cabin pressure changes, oxygen max will drop from the unit above your head. If this occurs, don't hesitate. Pull the mask down, place it over your nose and mouth, and then breathe normally. 现在为您示范救生衣，救生衣放在您的座位下。Your life vest is located under your seat. 水上迫降前，请套上救生衣，扣上扣环，并拉到最紧。Please wear the vest from the top and tighten the strap. 请您在离机时才拉动下方的红色垂片，使救生衣自动膨胀。若无法自动膨胀，就要使用旁边的吹管。Only at exit.Pull a red tab or blow the tube to inflate. 救生浴水后灯泡会，然后灯泡会自动亮起。Engage with water. Here is the light. 还有任何疑问，请参阅一袋内的安全须知卡。Please refer to the safety instruction card for more information. 掌声，谢谢伙伴们所做的装备介绍，我们即将启程喽。同时提醒您，本班机全面禁烟，损坏洗手间烟雾侦测器是违法行为。另外也请不要在洗手间内使用防晒等喷雾剂，以免启动烟雾侦测器哦。This is a non-smoking flight. It is illegal to destroy the smoke detector in the lavatory. Besides, please do not use the sunscreen spray in the lavatory, for fear the smoke detector will be activated.现在请确认所有发泡类电子用品都已关机，会议转为飞行模式，并关闭 WiFi 及语音通话功能。另外，当上方指示灯亮起时，表示现在必须留在座位上，并扣紧安全带。现在，请您确认安全带已经扣紧，已被扶正，并将餐桌、扶手遮阳板恢复原位。谢谢。As we are about to take off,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transmitting devices are switched off or switched flight mode with Wi-Fi and cellular radios turned off. Now, please fasten your seatbelt, tightly put your seat back upright with your armrest down, and store your tray table. Thank you. Cabin crew complete safety check. Hey.北京那里几度？对，你那里几度？我这负一度，我这一度。这个其实我也不知道，反正这天气预报写的。然后呢，我的现在引擎的温度呢是零度整。这可不可以出兵啊？你这 FSX 内件有出兵吗？啊，太可惜了。出兵系统地面不能开。
哦，起飞前检查端，然后启动前检查端完成，所以说会启动。那我就后退喽。早安，这是机长广播，欢迎您搭乘2020航班，由台北桃园机场到日本的茨城。目前一切准备妥当，等待塔台的放行。由于根据气象的预报，我们起飞以后大概到一小时之内可能会有轻度以上的乱流，所以请您在座位上确实扣好您的安全带，心理合作。待会接近茨城之后再跟各位报最新的天气，谢谢。And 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Captain speaking. Welcome aboard flight number 240 from Taipei to Ibaraki. Now we are fully ready, wait for power release. According to the weather forecast, there's some light to moderate turbulence afterwards in 1 hour. So please make sure you have fasten your seatbelt. Thank you. And I'll give you the latest weather when you're pushing in Iraqi. Thank you.
好吗？你刚有讲很多话吗？啊，我刚一直在广播，所以我不能接。你刚讲了些什么？我现在看你的直播，只有看到一块阿里奇那一期。对啊对啊，我刚刚为什么有看到一家阿联酋在你前面？嗯，还是我看的是很久以前的。等一下，你在跑道上了吗？那我看的是哪一个直播？哦，对啊，你前面有家阿联酋的、啊、不是？啊，等一下！哦，我看到了，我看到了，这个有点好笑。好，这个真的够好笑，我决定先暂停，花时间看一下这个。现在已经充灭了，不是吧？所以是那一家东航的先起，所以是那一家阿联酋的先起飞。你有用航空吗？地面管制，你地面管制的选单啊？我看一下，等一下，你地面管制怎样吗？那个，第二个。那个第三个，他前面有列表，然后你选第三个。且你为什么在跑道了才扣地面管制啊？为什么在跑道才要扣地面？哦，好了，然后他等一下应该，他等一下会直接叫你联络他才，他等一下会有一个北京号，那你就直接选北京号了。不是，他没出来。对，好，然后你去选第一个，选第一个。先第一个。因为你还没有获得滑行许可，你就已经要起飞了。因为你刚在停机坪都没有扣航管。那你先第一个哈，然后再你按第一个就超了吗？我也要起飞了，我就按第一了。好，然后那个第三个，哎，我先广播、哦。然后再来第一个哦，对，好，然后我跟你同时起飞了。我也还没进跑道，我在扣航管，但是航空低。
等一下，它这有两条等待线，然后呢，我要在第二条等待线才可以抛航航管，好复杂。等一下，为什么我的那么吵？OK， 好，准备起飞。好的呀。啊，好 ，clear for takeoff。我先看一下 V1149 VR150 V2156 好。我可以不要等你吗？我直接滑进去跑道直接起飞。我已经进跑道了，我已经开始跑了。等一下，我忘记了 V1140 吗？149150156 ，OK， 好来 ，OK， 好来加推力，嘎。全推。Cap crew, prepare for takeoff. 各位贵宾，我们即将起飞，请确实系好您的安全带。OK, 80 knots. Ladies and gentlemen, we are ready for takeoff. Please make sure again that your seat belt is securely fastened. V1149BRE. シートベルトをしっかりとお締めください。OK, V1 Rotate V2 OK, get up. Autopilot. On runway 36 right.我已经飞起来了，你的速度够快。V1 rotate. V2 速度太快了，七耶。我高度2000了。追得上吗 ？Gear up！ 我刚开始的时候爬超慢。哦，开始转弯了。我高度3500。好，你也爬太快了吧？你 BS 用多少啊？我没有，你是那个 FNC 的。OK， 我737都不敢飞太那个，我737都不敢爬太凶因为它很容易就掉速度。737如果太凶的话，他马上一直掉速度，超恐怖的。
对，那我就慢慢爬好吧，现在高度快要比我。你的转弯点跟我一样诶，第一个。其实我比较想绕过去另外一边，另外一边是北京市，然后呢有紫禁城，还有那个天安门。明明高度现在落后我很多欸。250节，谢谢。行程不要超速，你超速你作弊。对啊，你300多节了欸，我保持得很好欸。注意你的粉丝。你330了。有没有 over speed 的了？777最快的速度多少？一样320。断自动驾驶啊！断自动驾驶，解锁有稳的啦。锁有稳，锁有稳。他还在360几耶，这个也飙太快了吧！哦，就现在，我看一下，万一左右。啊，我太慢了，我飞太慢了，所以呢高度一直上不去。等一下，我先来做 F turn take off 这个例子。第一个是什么？看不懂，好酸。第二个有，第三个起路不加油，第四个 auto bike off， 第五个 back up， 那 lights， OK 好。哇，你也爬太快了吧！你的地速还在270几。啊，为什么你的时间是11:55？对对对，你预计要那个、啊，你要飞多久啊？要飞多久、啊？2小时多，我给他打1小时40分。2小时多，不可能吧？哦，我上次从那个，我上次从北京飞到那个成田才花了那个2小时40分钟。先生，你的那个，你的速度还没收回来，先生。而且他往上加了，他加到270。哎，你已经加到270了，你要收到250以下。哦，没有哎、欸，他要飙了、欸，他
掉到280。哦，对，我看错地方了，抱歉。对对对，哎，没有过来一点，那边我看不到。空速320，你也飙太快了吧？我都巡航才飙到全速。我巡航之前都是，对，我巡航都是直接250。我有的时候巡航那个金门到松山那种，米内福，对啊，重点就是我米内福啊，有点奇怪啊，就这样。我也不知道哪里奇怪，反正呢就是。按着就会发生一大堆很恐怖的事情。TCC 一小时要烧多少油啊？所以飞越高越好，好远哦。太严重，多吗？我只在65%左右。We hope to make your flight more comfortable and enjoyable. Please feel free to come here at the same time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 各列車の皆様、こんばんは。Transit Corporation のウェイでございます。今日はウェイに代わり、Transit Corporation のウェイと乗務員一同よりご挨拶申し上げます。本日はご搭乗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また、ダイナスフライヤーメンバー、最新メンバーの皆様、已经收了。他在哪里？等一下，我记得我刚起飞完之后呢，收到二，然后呢，慢慢的就收回来了。
答案没错啊，刚是一吗？哎，等一下，根据这个状况看起来呢，我大概在半小时左右就要开始降落了。不止吧，那个，到那个韩国嘛，那到韩国也很快，到韩国嘛就很快。是的，其实都蛮快的。我觉得我爬到巡航高度，然后就那个混个五分钟那种，有没有不可能？我现在已经快高巡航哦，我发现了，有的时候都没收，我知道，是那个吗？聊天室的吗？哦，好，其实呢，大部分呢，我都是当快接近巡航才收的，因为呢，锦衣会造成生力，所以比较好爬升，算是都速度上去没错。啊！哇！到巡航前3000一指，那就可以收。对啊。哦，没有，我呢有航图的话就在航图，没航图的话你自己。就是这样。对啊，但是我不一定有那么多时间了。我刚到开台之前都还在吃饭。啊，不要直接落了，太麻烦了。一样，就，那感觉有点麻烦。对啊，会有点，而且呢。我通常呢，在降落的时候都是很忙的，因为我可能打传说打到一半。哇，这里好乱哦！你在搞什么？你在高雄吗？新北，你要不要去看阳明山下雪？我到巡航了，
你巡航是370350哦，好。OK， 紧急收了，面单在抽。啊，几分钟？11 OK 好，你飞多快？OK， 我航管叫我多爬400英尺。啊，这个航管通常都很烦。如果你一开始就扣它的话，它会不言不收的一直扣。不行啊！没有频道没有。扣完了。
知道。
回127你在吗？啊？哦，我现在在打传说，然后呢，我们快输了，我在打排位。没有，最近刚好要升牌，所以就打一下。偶尔也来打一下嘛。不过呢，我们现在有点恐怖，我快要输了。这就是为什么有一大堆屁孩，然后呢升不上去的原因。对呀，我好不容易升到了，结果呢，那个标准的就是一堆屁孩，然后那就会给你完全都不知道怎么玩。然后呢，我现在又死了，然后呢，我们这堆真的一堆屁孩。还是麦克斯哎，对面的麦克斯超恐怖的。我才刚开始打十二分钟就要就要降落，这也太快了吧！这个不行啊，这排位哎，对，排位，这排位，而且已经要降落了，所以我现在要提早降高了。我先提早降高吧，然后我速度放慢一点，我速度放慢一点。可以不要吗？啊，我快输了，真的太输了。啊，然后呢，我们队友完全不推塔，一直杀了，然后又没杀。都来打。你晚上还要回哪里吗？晚上？飞哪里？真是太恐怖了！我现在在想，我们要怎么赢得这场排位？等一下，我今天晚上有空，我只有礼拜三晚上。我只有礼拜三晚上有空。我已经输得很难看了，我输得有点难看了。我直接开了流板好了，啊！要掉星星了，难得我们打得那么好，对面是不是有外挂啊？为什么打不死啊？那他剩一格血可以撑五个人的攻击，然后五个人都被杀，太六了！那坦装怎么出的了？七二还有六，
哇，对面好秀哦！那个眼睛一直跑出来，那太恐怖了，对不对？旅客降高了，哦，我快要降落了，我也差不多，所以我速度要放很慢，小速度再放慢一点。啊，要出了我的排位。到底为什么那么快啊？我以为很久哎，所以才刚打排位。哦，没有，我以为至少要巡航的一个小时，结果呢，我巡航不到15分钟，他就马上掉了。然后马上掉了，太高了。是真高啊，而且已经快到了真的。哦，抓我！麦克斯飞过来了，麦克斯飞过来了，好恐怖哦！我要来降落了，我这一场输了。分钟就要抵达曼谷了，提醒您，曼谷现在是艳阳高照的好天气，大约摄氏27度，可以开始擦防晒油喽。同时飞机已经开始下降，请您确实扣紧安全带，并且不要再使用洗手间。另外根据泰国政府规定，入境携带免税烟限200支，酒提供升，同时禁止携带动植物、仿冒品及毒品入境，违者将处重罚，请您特别留意，谢谢。Ladies and gentlemen, we are now commencing our descent. The local time in Bangkok is 8:57 a.m. According to the latest weather report, it is clear in Bangkok. The ground temperature is 27 degrees Celsius. Now please return to your seat, fasten your seatbelt, and stop using the luxury.Besides, according to Thailand custom regulations, each passenger is allowed to bring 1 liter of alcoholic liquor and 200 cigarettes into Thailand. Also, we would like to remind you that animals, plague, counterfeits, and illegal drugs are prohibited from carrying to Thailand. Violators will be severely punished. Thank you for your attention.掉星星的，我刚发现你的航路跟我的不一样，
没有，我的是比较南边的，其实我也不知道这是。我是比较南边的，我比较南边，而且我刚才车速。反正呢，都可以到时候就对了。哦，没有，我最后一段那里有点近，最后一段要飞一段距离再降落。其实就是这一段流超大。多少？你的高度，等一下我看一下，20000。哦，我已经降到快要10000，最终看一下。最终啊，看一下，1600。不过我觉得我应该会降得更低，因为呢我在打算，所以呢通常呢打完就要降落了，可是现在已经打完了。我的天气不太好哎，好，1026啊。
不是你放的音乐要那么猛点。
你要降落了吗 ？OK， 好。你机场还有？
所以你已经快 final 了。好，我还有。OK， 我刚刚速度放到那个，我刚刚速度还一度放到170左右。ATS 吗？人窗的那个天气资讯，人窗的天气资讯。哦，对哦，对，这可以确定它的 AI。下降了。Final OK， 好，我也快了，我剩一点点。我也挺快。等一下，我去看你的频道好。你要跟塔台要降落许可哦。没有，你要先那个你 approach 要先按完它才可以。没有，下面那个，回去回去。对对对，最下面。最下面，最下面，最下面那一个。你最下面的那个按下去，然后 RKSI。你要掏了之后会有 RKS 啊，然后等一下，它有一个是那个，它有一个是那个，等一下，像我现在按躺出，然后 NES 那个，对，然后有一个 RKS 的，然后 Most Stop 的。哎，没有，你最好先把韩国安全单丢到朋友里，因为那个在降落会挡到死。我们也要降落。我6000吧，先降到6000。等一下，按下去，很快，挂插不进去，就这个还挂，还挂了，通常那么多。好，那个啦，韩国直接按掉了，不要紧。好，直接降了啦。分得看那件，韩国的帅。等一下，他们听不到你的声音了。他们应该听不到你的声音吧？对啊。没关系，他们可以来我们频道听。我们频道把你的声音也录进来了，还有破耳安全。啊，不要关耳浪就好，这个。我发现那个人他的低级任务。OK， 出兵关闭。200。降落了，降落了。降好，降满，降好，降满。100。不是有点大而已哦。啊，三个人太高。四个人太高。继续降，继续降，压低头了。有点危险。
看 B 轮还没落地，反推就直接开了。对，那个如果重飞的几率比较大的话，都是 B 轮落地之后才开反推。那碰到那个碰到后场的，对，没有要重飞的意思。但是如果你V 轮下，如果你那个一降落就往上开反推的话，假如真的有前面有什么任何意外状况的话，就是一定要继续降落，因为它反推，然后之后你再推一口以后，对啊。不过呢，就是呢，如果呢有状况的话，比较明显。从反推，全满到那个引擎全推的，就是你起飞的推力，要花一段时间。所以呢，假如我前面有一台飞机挡在你前面的话呢，就有可能有危险。不过这一般在讲，在大机场不可能发生。哦，我看到人穿了。能穿着下滑到第一次射到，超过头。哦，等一下，我的 Landon Checklist 都没有。Approach 这个好。G Star。Auto Back。等一下，你自动刹车开多少啊？你的油量真的很多啊。欸，不对，西西是有自动油门。你有满载吗？哦，我快没有嘞，我几乎。哦，好，我几乎都没有重飞的余地，我载超轻的，所以我自动刹车开一了，而且737没有自动油门，你已经降落了，换我嘞。各位贵宾，为了您的安全，在飞机尚未完全停靠、基本位打开前，请留在座位上。机长及全体机员在此非常感谢大家搭乘长荣航空公司的班机，祝各位万事如意，并期待再相会。谢谢，再见。Ladies and gentlemen, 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remain seated with the seatbelt fastened until the aircraft has come to a complete stop.And the fasten seatbelt sign has been turned off. The captain and all of the crew would like to thank you for flying with EVA Airways. We hope you have enjoyed the flight, and we are looking forward to serving you again in the near future. Thank you and goodbye. 各位贵宾，为着您的安全，这列飞机要未完全停靠，今晚要被拍开进前，请您留在座位。记得跟整体机员在这里非常感谢大家坐上航空公司的班机，祝各位万事如意，期待再相会，感谢。哦、HUD。
六，一百六，降落一百六，没有什么坏。OK， 好。地景还不错，那地景还不错，以免费地景来讲。好，我也准备 final 了，不过我还有一个大转弯，前侧转弯45度，连75度左右 ，NVS 100，啊，3300。
像你刚降落的时候风有很大。
加油车。我紧急全开。我直接断自动驾驶了。Knots 哦，累死哦，它灯开了耶，蛮漂亮的哦，我的反推没坏掉耶，好难得哦，这机场的地景真的做得蛮棒的。我发现这个机场的滑行道超少的，这366有滑行道吗？哎，没有，我跟你应该是挺反方向哦，因为我是往
航站那边过去。是哦，你刚不是说你去大航河几点？是啊，大。哦哦，没事，我以为你是极品。哦，这已经晚上了，其实蛮漂亮的。NTRS， 然后 TARA。好远哦，这真的有点远哎。哦，这个灯真的蛮漂亮的。这灯真的蛮漂亮的，难得。不过昨天那个。中部国际机场那个超厉害的，那个免费机场竟然有国际系统。对啊，哦，这个机场蛮漂亮的，真的，给他100个赞。哇，他这个航站还会有灯呢。原来免费机场也可以做那么好，比起有些。啊，对，我自动刹车忘记关。一样吗？算了，我是那个，我是依照现实的时间，所以坚持台湾的时间，所以他们是。所以4点多机场就要开灯，而且。而且为什么他们这边那么那个啊？就这边那么快就晚上了，4点多哎，虽然说冬天，这天也太早黑了吧。没有啊，就是要现实的时间飞台。哦，这提琴品真的有点远，那你从34跑到应该可以。好快呀！Thank you. You did a great job. Thank you for a wonderful flight. You too. Hey, what's your name? Oh, 我看到一架联合航空的747。机有点远。不到那联合航空吗？我忘记那是什么。Bye. Thank you. 那下我们自己接呀。Thank you. Bye. Thank you. Bye. Thank you. Bye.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Goodbye. Goodbye. 好吧，这停机坪真的太远了。Bye. Thank you for a wonderful flight. 停机坪应该是一样的，电脑只会跟你一样，同一个地址。好，我看一下，你没多少。Goodbye. Thank you.有没有那个不一样？我三十。You did a great job. Thank you for a wonderful flight. 你是
那个三四跑道吗？哦好，哦我34号你地铁，从那个从33右也滑超久，经过两个跑道。拜拜。反正这个机场的地铁做的还不错。当司机，拜。有象征的人船机场。Thank you very much. Goodbye. Bye. Thank you for a wonderful flight. Thank you. Good night. Thank you.Thank you. You did a great job. Thank you for a wonderful flight. 我到了34号。Have a good day. You too. Great job, gentlemen. Bye bye. Bye. Thank you. Bye.再看一下宠物。Thank you, thank you. Bye, thank you. Bye, good one. 好像我这第一次滑到底，竟然要滑那么久哎。我累，你先飘吧。Bye, thank you for a wonderful flight. 我觉得这样的还不错。Thank you, good night. Bye, thank you.Thank you very much, goodbye. Goodbye.